摩根士丹利呢，现在看好整个智慧手机市场呢，又回到了成长的轨道。那么要请教封路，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么接下来的手机概念股现在已经是买点了吗？我认为其实我们好像在11月初的时候来节目上就先提过，好，当时当然延续的是从联发科的角度来看，那我们来看今天既然大摩也看好，就表示资金要进来了嘛，是，他看好就是已经准备买好了嘛，所以来告诉你说你可以买哦，不管是台积电、大立光、玉晶光、台达电都优于大盘评级，但我会认为说其实手机镜头这一些的成长性都已经相对来讲相对比较有限的，你要再用两个镜头三个镜头好像也不会，就大概就是变不出太多新花样，没有什么新花样啊。所以今年其实手机相关领域里面涨最多的是谁？是轴承啊，折叠手机啊。之前有没有特别有还跟大家看那个三星的折叠手机有没有，哇真的是也很流畅了啦，对不对？画面也不会有那一种不平整的状况，所以今年其实涨最多已经是手机轴承已经涨最多，不管是富士达新挂牌，还有就像兆力啊，再像最近也蛮强的新日新，但我觉得这些都是你也都已经看它涨这么多了，反而是我们今天在看相关来说，智慧型手机你看，有美国也要换机嘛，中国也要换机，那上调整个出货好，看好了不要这些，这些你就看看就好。那比较有爆发力的看谁？我们在11月初跟大家讲，这掉上季线爆量，你就可以开始注意了嘛。人家还亏钱，但是刚刚的一个永明也说过，只要股价会创高，那就是趋势嘛，所以这个应该是持续走，但请注意哦，它通常爆量就会休息。全新这边有创新高，投信也进场，一样有爆量休息，拉回五日线布局。宏杰科这个还亏损啊，亏损3.6%。投信有在加码，对，投信都有在买。那今天它的一个走势有所上涨，但它比较类似于像是隔日冲的一个走势。反而在里面，我认为长线来讲最稳定的应该还是稳茂。所以稳茂的一个部分，虽然它前三季每一股是亏了1.1元，但接下来是有机会转亏为盈。对啊，当。